今天画一个樱花树下的单身小姐姐，太青蓝白色衔接，紫色黑色由远到近，用白色的线笔呢去找层次，一层两层三层，近处桃红色加白衔接，加一点紫色，一条黑色的地平线，几个简单的小草，桃红色亮处提高光，暗处加深，简单的树枝，画上几个飘落的樱花，一个小姐姐的背影，记得爱心，谢谢。